小七，快回来！来，好狗。来，过来，坐。 小七，不要谈恋爱了啊，还在训练呢。小叶，你放心，就算暴雨不在，我肯定会把小七训练好，也能绝对保证你和小七的安全。小七，来，去。 小七啊，那个小七，你慢点。哎呀，出劲儿了！出劲儿了！救命啊！出劲儿了！救命啊！你别乱动啊！大爷。 不是，欧爷，欧爷，自己玩去。不是，欧爷，欧爷，你别走，欧爷，欧爷，我逗你玩呢，欧爷，你别走啊！哎，队长，你这几天怎么不去水上乐园去找欧爷了呀？啊，不要提他。哎，队长，谈恋爱就要多忍耐对方。对呀，尤其是初恋。行了，工作的时候呢，别谈私事。是，队长。 水秒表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这两天你都跟小七在训练潜水，空闲时间也忙着自己去潜水，你身体吃得消吗？吃不消也得练啊，小七都那么努力了，我必须得赶上他。那我陪你一块练吧，你上水的时候可以告诉我你的比赛成绩，好吗？不用了，我自己练，因为我们现在还没什么进步。谢谢你了，我去了啊。哎。 你知不知道一个人练憋气有多危险啊？我练憋气已经不是一天两天了，而且这比海里安全多了。你这么说，是吧？以后你做什么我都不会管的。你干嘛呀？你这是又生什么闷气啊？